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在新闻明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的题目是在美国签证身份过期应该怎样应对。最近几个月以来，美国的绿卡排期前进相对比较缓慢，有一些停滞。那么现在预计呢，今后几个月绿卡排期可能前进也会比较慢，对吧？这个是根据美国移民局公布的一些信息以及数字，我们看到呢，现在在 pending 的 case 包括 I-140， 包括批准的 I-140， 包括判定的 I-485 等等已经比较多。那么考虑到这些积压，那么以及呢，现在疫情过去，没有更多的来自亲属移民的剩余名额能够给职业移民，相应的呢 EB123 等等类别的这些职业移民的绿卡排期前进可能比较慢。那么在等绿卡过程中有一些人可能呢，这个他的签证身份包括 F1OPT H1B或者呢 E2 啊等等可能会要过期。那么怎么样来应对这个避免这个问题，或者说如果已经过期了怎么解决，我们在这里来讨论一下。那当然最好的呢是说签证身份不要过期，过期前呢你可以提交延期的申请。比如说我用 H1B 工作那么下面呢这个在过期前我提交了新的 H1B renewal extension 这个申请或者 transfer 的申请，接下来呢在批准以前我还可以继续的工作为这个 H1B 的 petitioner， 不管是原雇主还是新雇主，一直呢在批准前就可以不用等到批准以后那如果有的人呢说因为被 layoff 等等原因要离开这个职位，那么一般呢有60天的 grace period， 在这60天里面你提交新的 H1B 的申请也还可以在批准以前就开始为新雇主来工作就可以更好的衔接。那有的人说我的 H1B 已经快要到六年了怎么办呢？如果你的职业移民 I-140 已经批准了，那么 H1B 可以延期超过六年，可以一直延期下去，一直到你拿到绿卡为止。我们律所呢也为一些人办理了这类的申请。如果说我是 F1OPT， 我的 H1B 抽签没有抽中那这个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那当然也有各种办法，可以重新开始上学，然后呢还有可能有这个 Day 1 CPT 来工作。也有的人呢可以考虑转成 B2 签证身份，或者 H4 或者其他的签证身份。如果说我是 B2 到美国的等着绿卡排期排到了提交485，但是因为排期前进比较慢，现在我的 B2 身份要到期了，排期还没排到还不能交485，怎么办呢？那你也可以办这个延期，对吧？或者呢也可以转成 F1 的身份，我们也讲过一些这样的 case 这个我们也为一些客户办理过这样的申请。如果你身份过期前呢排期排到呢，当然就更好了，你交了485以后呢不用别的签证身份就可以合法待在美国。如果说我的签证身份已经过期了怎么办呢？那来自中国的人呢，很多人大家当然比较保守吧，对这个事情比较敏感担心的比较多。其实呢这也不是一个大的问题那这个如果过期的时间不长，根据 245K 的规定那这个可以不影响绿卡的批准。如果说过期时间比较长，已经一年两年好几年了怎么办呢？我们律所也帮助一些人解决了这样的问题。比如说呢有的人他虽然后来排期排到了交了485，但是此前呢他有两年身份过期的问题那么后来呢我们帮助他们还是解决了485的问题你如果有一个合理的理由解释，比如有的人提到疫情的原因，有的人提到呢他没有被及时通知到然后呢有的呢我们通过电话陪同申请人参加了485的面谈，帮助申请人做了一些解释等等所以呢还是有可能能够批准的。移民局在这方面呢还是能够有一些 flexibility， 有这个 second chance。除此以外呢比如说有的人呢他过后可以和美国公民结婚那就解决了这个问题，哪怕身份过期了较长时间。有的人说我现在的配偶或者对象现在还不是美国公民怎么办那你可以等一段时间如果对方后来入籍了成为美国公民那也就不影响了那这也是一个办法。还有呢就是这个
可以考虑办601豁免，我们律所也为一些人取得了这样的批准啊。那有一些人入境美国以后，比如说他原来是学生，后来呢没再继续上学，中间有较长时间好几年的 gap， 也有的人呢提交了政治庇护等等申请，但是后来被拒了，造成中间有好几年的身份空档。后来呢，那比如说他又能够通过别的办法，比如说作为家属啊等等提交485的申请，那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呢，你面临一个601的这个豁免的这么一个选择，有这个机会啊。那如果说你有直系亲属、配偶啊、父母啊，等等，是这个美国公民或者有绿卡啊，那么可以办这个601豁免。我们也为一些有这样情况的人，包括呢，签证身份已经过期好几年的人，取得了601豁免的批准，过后呢，也就取得了绿卡的批准啊。也有的人呢，比如说他原来提交了这个 I-140 啊职业移民的申请，同时也交了485，但是后来 I-140 被拒了。那485呢，有的时候移民局出于官僚作风啊，他这个拖了好久啊，还在攀顶没有拒，但是呢比如说发来 IFE 要求他解释。那像这样的人如果能够办601豁免，很多时候呢其实也可以解决身份问题，拿到485批准。我们的客户也有这样的例子啊。好，那我们这个视频呢讲到的是在美国签证身份要过期了怎么办，怎样应对。有更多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